嗨，早晨好。现在是2020年5月3号星期日。看看，这是星期日的早晨。哦，现在真是人见多了，因为它澳洲现在是逐渐的放松了。这样看起来就感觉舒服多了，能看到人给大家看看街景。看我的宝宝。天凉了，给他穿了一个小衣服。等会儿，宝宝。真好，看到人们都可以出来活动了，锻炼呢。但是餐厅还没有开，只是卖咖啡。等会儿，宝宝，OK。哇，真好。